妈妈，好久没有吃西瓜了，你给我买个西瓜吃吧。吃什么西瓜？又凉又贵。妈妈，我好久没有吃了，你给我买一个吧。那这样吧，我考一下你的学习情况啊。你看这两个词，打草惊蛇，引蛇出洞，你给我解释一下什么意思，我就给你买西瓜。真的？那好，妈妈，你先借我200块钱，我给你演示一遍。好吧。爸爸，你过来一下。怎么了，儿子？哪不会呀？妈妈让你解释一下这钱是怎么回事。妈妈，这就叫打草惊蛇，引蛇出洞。买西瓜去吧。爸爸，怎么样？哪个好？你这个好。来，就切这个吧。好，肯定非常甜，以我的经验。哇塞，哇，这西瓜好棒呀！你看，肯定很甜，是吗？对。哇塞，太甜了。这还不是我挑的。真过瘾。怎么样？这样吃西瓜过瘾吗？过瘾到爆。我叫酸辣粉，要不如我们吃完之后用西瓜壳来当碗泡酸辣粉丝怎么样？好主意，使劲吃啊！醋包、蔬菜包，还有最后最棒的料包。等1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西瓜泡出来的应该是西瓜甜味，甜甜的、酸酸的、辣辣的，是吧？哇，好了好了。是有淡淡的甜味儿。具备了3者的要素：酸、辣、甜。行。是吧？来，我尝尝。来，我后尝。我天，这是真的好吃。是吗？对。